这是最享受生活的庇护所，不仅有可以兼顾观赏和钓鱼的池塘，建造旁边的庇护所各种家具一应俱全。这个脖子上长个脑袋的男人叫大山，只用了短短1周的时间，就把自家后院变成了一个让人忍不住入住的钓鱼乐园。这一切的源头，还得从他和媳妇的一次小小争执说起。那天，两人因为一些琐事拌了几句嘴，大山一时气不过，便放出豪言壮语，请我自己动手打造一个鱼塘，到时候看你还能说啥。媳妇一听，当场就笑了，就你这3脚猫功夫，还想挖鱼塘？别到时候把自己给埋进去了。就这样一场说走就走的后院改造计划拉开序幕。于是大山家的后院便热闹非凡，从仓库里找出了那把早已布满灰尘的锄头，开始了他的后院改造工程。起初他挥动锄头的动作还有些生疏，但很快他便逐渐找到了节奏，每一次挥动都充满了力量与决心。从他那坚定的眼神和有力的动作中，我们不难看出，他这一次是下了决心，要彻底改变自己的生活状态。在大山生猛的挖掘技术下，这片介于坚硬和松软的土地也给挖掘带来很大的变。铲子在他的操纵下，精准地铲走每一块黄土，但是他根本停不下来，完全就像一个只疲倦的机器一样，重复相同的动作。经过几天几夜的不懈努力，鱼塘的雏形渐渐显现，但这仅仅是个开始。为了确保鱼塘的持久耐用，大山不惜动用那辆承载着岁月痕迹的82年长城跑，运来2大卷建材，开始了防水层的铺设工作。先是在挖掘好的池塘下铺设一层保温棉，这样不仅可以减少水源的流失，还能减少对土地周围的侵袭。随后在上面铺设一层防水布，这种防水布不仅可以防潮，而且耐久性也特别的好，其500克1斤的属性也是让大山花费很多。风似乎也在为他加油鼓劲，轻轻吹拂着每一个角落。然而天有不测风云，正当大山紧张而有序地完成防水层铺设时，一场突如其来的瓢泼大雨倾盆而下。但大山却并未气馁，反而心生欢喜，因为这场雨不仅帮助他检验了防水层的效果，还为鱼塘带来了珍贵的天然水源。雨过天晴后，池塘也被填满，大山并没有停歇，他就像是一个不知疲倦的机器人，一刻不停地工作着。他深知，要想让鱼塘更加完美，还需要在通往鱼塘的路上铺设水泥进行硬化。并在鱼塘外围用运来了一堆大小不一状数的石头开始精心布置，这不仅能起到美化作用，更重要的是可以固定防水层，确保鱼塘的万无一失。那些石头在他的手中仿佛被赋予了生命，错落有致地排列着，为鱼塘增添了几分野趣与自然之美。大山一边干活一边还不忘调侃自己，我这可是在给鱼塘穿上新衣裳呢，以后可就是我的小甜心了。终于在大山的不懈努力下，鱼塘的外围装饰工作圆满完成，他满意地看着自己的杰作，心中充满了自豪和喜悦。而此时的大山已经累得满头大汗，身上的衣服也被汗水浸透了，但他并没有在意这些，而是直接跳进鱼塘里洗了个澡。这不仅是为了给身体降温，更是因为接下来的工作需要在水里进行。大山用石头确定了外围的形状后，又开始铺设一层均匀的石子。这石子不仅能避免雨天路滑，还能进一步加固防水层。它就像是一个细心的工匠，用心雕琢着每一个细节。基础工作完成后，大山又开始着手安装智能水泵。他知道，要想让鱼塘保持恒定的水位和干净的水质，这台水泵可是必不可少的。经过一番挑选和比较后，大山终于找到了一台非常智能的水泵。它不仅能够及时补水，还能起到过滤水质的作用。但要想让水泵发挥最大的功效，还需要加入一些过滤颗粒和一些特殊药水。即便如此，大山还是觉得不够保险。他决定在水里单独加入一些特殊的物质，以确保水质万无一失，可以让在里面的鱼儿不仅能快乐的生活，还能茁壮的成长为以后步入餐桌做准备。鱼塘终于完工了，但大山深知，要想让这鱼塘成为真正的钓鱼乐园，还得有个像样的庇护所。于是他又开始着手搭建自己的钓鱼小屋。毕竟即使有老婆温暖的大床，他也担心未来会被驱逐出境。而对于一个有荒野生存经验的大山来说，这项工程并不算难。他不仅采购了很多半成品建材来节省时间，还运用自己的智慧和技巧来优化设计方案。为了方便垂钓和休闲，大山决定在庇护所旁边搭建一个清水露台。当他怀着激动的心情，精挑细选了最适合的材料和工具，露台的建设工作也就此正式启动。从地基材料的挑选到木材间相互巧妙的连接，他那灵巧的双手总是能将细节把握得恰到好处，精致的工艺手法令人惊叹不已。相信在工地磨练多年的老手们也无法做到如此完美无缺。紧接着，他开始在平台上逐次铺设一块块厚实的木板，一边铺设一边进行加固处理。不出数小时，一个崭新且干净整洁的台面便呈现在我们眼前。
接着他转向木方的拼接，他深知工欲善其事，必先利其器的道理，因此选择了一批高品质的电动工具来辅助自己进行这项艰巨的任务。许多电动工具的助力之下，小小的庇护所基础框架迅速成型。从这个独特的造型中，我们可以清晰地看到一面华美的墙体，四周的墙体各具特色，发挥着各自的功能。这种简洁实用的安装方法，使得搭建庇护所变得更加轻松愉快。大山的体力实在惊人，仿佛是一部不知疲惫的机器，手中的工具挥舞得飞快，如同幻影一般。在整个建造过程中，他需要对每一个部件进行严谨的测量、精确的切割、细腻的组装，以保证它们能够完美的融为一体。参考这样的安装手法，每个框架都嵌入了精心挑选的一根根木方，各个框架之间还会用木板增加横梁，为后续的建造打下坚实的基础。接下来，大山开始为小木屋安装外墙木板、屋顶防水层、顶部木板以及防腐木板等重要部件。每一项工作都需要他细心测量、精心安装，确保每一个细节都达到最佳状态。他将细木板横着固定在支架上，由下至上逐层堆叠，每一层细木板都形成一个小斜面，宛如百叶窗一般，既美观大方，又能使雨水快速滑落，大大提升了它的抗风防水性能。得益于之前木板安装的丰富经验，一片片木板很快就井然有序地排列在一起。每安装好一个，都会进行细致入微的测量，确保安装的距离高度误差均不超过1毫米。至于木屋屋顶部分，首先按照整齐划一的方式排列在一起，这样不仅看上去富有层次感，同时也便于防水布的铺设。然后再按照同样的安装手，在屋顶上方再次铺设一层木板。从大山那稳健的手法来看，即使是专业木匠见了也要为之赞叹不已。无论是木屋的设计理念，还是尺寸的精准掌握，他的每一个动作都展现出了大师级别的风采。为了进一步提升庇护所的保温性能和美观程度，大山还在屋檐处安装了2块防腐木板，并在最短的时间内安装了一扇坚固耐用的木门。他深知天气变化莫测，必须尽快完成庇护所的建设工作，以应对可能出现的恶劣天气。然而，就在大山刚刚安装完木门之际，天空却突然飘起了绵绵细雨。然而，这并未影响到大山的心情，因为他深知自己的庇护所已经具备了抵挡风雨的强大力量。雨过天晴之后，大山开始着手为庇护所的窗户安装玻璃，这不仅极大地提高了庇护所的保温性能，更让他得以在寒冷的冬季尽情享受温暖的阳光。尽管如此，大山仍觉得有所不足。他明白，要想在严寒的季节里保持温暖舒适的居住环境，还需一个壁炉来提供稳定的热源。于是他再次投入到忙碌的生活之中，筹备壁炉并储备充足的木柴。在此期间，他还为自己安装了一张温馨的小床。虽然独自一人守候着空荡荡的房间，但他却能尽情享受属于自己的那份宁静时光。然而，大山却并不满足于此，他的心头涌现出更多创意。于是他便决定为庇护所进行一番外部装修，以便为它带来勃勃生机与活力。为了达到这个美好愿景，他精心挑选了优质耐割的草皮和植被作为装饰材料，因为他坚信绿水青山就是金山银山。草皮不仅具有极高的观赏价值，而且非常实用，无需过多管理就能自然生长，循环往复。大山可以尽情欣赏美景，且享用新鲜的鲜嫩草叶。生活中如果想要过得舒服自在，那么周围环境就必须带着一丝绿色。完成好了这一系列重要任务之后，大山点燃了干柴烈火，以去除原本潮湿的空气，让木房屋内空气变得清新宜人。经过一番辛苦，原本破旧不堪的小屋立刻焕然一新，变成了一个实用且美观的钓鱼小屋。看着眼前的佳作，大山在小屋前驻足欣赏，内心满溢着满满的成就感。此刻的他暗自思忖，今后多雨的天气也不用担心无法钓鱼了，再也不会成为雨水的落汤鸡。生活不仅仅是日复一日的平淡与重复，而是充满了无尽的可能性和惊喜。最后，大山在池塘里放入了自己精挑细选的鱼种，看着它们在清澈见底的水中畅游，心中流露出满足的微笑。这不仅代表着他辛勤付出的果实，更承载着他内心深处的渴望与追求。宝子们，这样的木屋你们喜欢吗？